你讲到重点了，来看看这边，以前都有这一支，没电还可以踩一下，但现在没电就真的只能过路了。其实这件事情是可以避免的。我们测试这个电池给大家看，可以透过内阻值去判断这颗电池的好坏。重点是，你们去车行保养的时候都应该做这样的检查。哪边可以提供？直接来找 Hanson 哥，机油保养我就提供这样的服务，我还提供刹车、轮胎、底盘、电系、灯系，总共76项的健检，加88元，还可以获得所有机油的小绿绿，省油加马力。赶快来找 Hanson 哥！如果想要知道更多机车小知识，欢迎加入 Hanson 哥的群组。